2024年11月15日起，森林城市免税岛正式启动，同时也迎来了全马首个采用 AI 监控技术的海关。政府于今年9月宣布，森林城市的第一岛获批准从免税区升级为免税岛，这也是马来西亚第5座免税岛，更是全马首个可直接陆路通行的免税岛。其余4个免税岛是邦德岛、佛罗交怡、刁曼岛及纳敏。森林城市将分阶段实施全岛免税政策。在今天启动的第1阶段，游客可享受酒精类饮品、巧克力、化妆品和香水等品类的免税优惠。同时，入住森林城市滨海酒店满48小时的游客，还可携带固定额度的免税品离岛。至于第2阶段，则将于2025年第1季度启动，免税范围将扩大到更多行业及品类。同时，还计划针对进出口税、销售税及服务税进行免税申请。届时，包括业主、住户、游客、酒店住客、入住商家及产业员工等不同人群，只要在森林城市满足48小时停留后，均可享有携带固定额度免税品离岛的权利。日前，设于森林城市的关税局综合大楼落成，这是我国首个配有 AI 技术监控的海关检查站，符合柔佛2030年成为发达国家的愿景。柔佛州务大臣拿督温哈菲兹以及关税局总监拿督阿尼斯利扎纳主持落成典礼，透露免税区内安装70多个监控摄像头，监管区内安全，包括以人工智能精准追踪车辆移动痕迹。同时，海关采用智能技术的行李扫描机，以提高识别效率和图像分析过程，帮助关税局遏制走私活动和其他可能危害国家的犯罪行为。森林城市也获列为金融特区。今年9月，第2财长拿督斯里阿米尔汗查在推介礼上宣布了特别税务奖耶配套。在免税岛、金融特区加持下，这座被誉为鬼城的森林城市能顺利华丽转身吗？